在娱乐圈中，性感火辣型的女星总是最能吸引观众眼球的，特别是在一些晚会或者是活动上，这些有着性感火辣身材的女星往往一出场就能成为全场瞩目的焦点。而在圈内这么多身材火辣的女星中，张馨予就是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的一位。张馨予并不是科班出身的，在进入娱乐圈之前，她是一名平面模特。虽说她的身材非常好，可在当模特期间她并没有什么知名度。直到2009年，张馨予担任足球宝贝的照片在网上曝光后，她才开始受到网友们的关注。之后的她又接连拍摄了好几个网友广告，凭借着性感火辣的身材，终于让她在网上火了起来。在网上火起来的张馨予也是非常懂得利用自身的流量，在当年就选择进入娱乐圈，出演了她人生的第一部电视剧《青春进行时》。在剧中的她饰演了海归女孩张珍妮，是一个很清纯又没什么心机的可爱女孩。有了第一次演戏经验后，张馨予也是选择继续在娱乐圈发展。在2010年时，张馨予还在冯小刚执导的经典电影《非诚勿扰二》中饰演了热心环保事业的美女明星馨予，这个角色也让张馨予在圈内打开了知名度。之后的张馨予也是再接再厉，接连出演了多部影视剧，并且慢慢的从饰演配角转向了主角，在短短几年时间内就在圈内大火起来。事实上，张馨予虽说出演了多部影视剧，可惜都没多少能让观众记住的作品。而张馨予最能引发网友们关注的就是她凹凸有致的好身材了。可以说张馨予在圈内的热度之所以能这么高，和她性感火辣的身材是分不开的，也是因为张馨予走的是性感路线，所以在她爆火之后，在网上也出现了很多关于她的黑料，特别是还有人爆料张馨予出道前还在酒吧做过台。在种种黑料之下，直接让张馨予沦落到全网黑的地步。如果一个人被黑得很厉害的时候，那他真的是那样的吗？其实换一句话来说，其实比较真实的人也比较容易被黑。 对，所以少用一些就是说标题党去评价一个人，用时间去多多看他的成长。还好张馨予在2017年凭借在真人秀节目《骑兵神犬》中的表现，让网友们对他的印象大加改观。而张馨予也在这档节目中和武警军官何洁相识并相恋，虽说这段恋情在刚曝光时并没有多少人看好，因为张馨予一直都是以性感形象示人的，所以网友们都觉得张馨予配不上何洁。然而何洁却并不在意张馨予的过去，坚持和张馨予走到了一起，两人也在2018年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虽说两人的恋爱一开始没多少人看好，可两人在结婚时还是受到了非常多网友的祝福。张馨予在成为军嫂后，不管是在穿着上还是打扮上，她的改变都是非常大的。要知道在结婚之前，张馨予很多时候都是穿着很性感的衣服，走的路线也都是性感风格，是非常撩人的一位女星。可在结婚后，张馨予似乎就像是换了一个人一般，只见她不再走性感路线了，穿着打扮上也显得非常大方得体，生活方式也变得很是朴素简单，和之前的她相比简直就是判若两人。这也让很多网友都不禁感慨，原来爱情确实可以改变一个人。那么对于张馨予这位女星，看到她的改变后，你是否会喜欢她呢？是谁为我带来这么甜的小甜品呢？你说话呀你！甜品有我甜品，我不是给你带的，大辛苦我给他带的。就你假装没事。口水都出来了。这个裙子就是这个款式，淡绿可以，哦，性感。